就是刚刚其实看到所有的 program 几乎都是有一笔钱或是 matching 的，就是说你捐多少我捐多少，或者是说你捐1000块，我有500块的礼券送你。好像这个都非常有效，所以这个 NGO 我们在设计的时候，怎么样去结合厂商，他们有一些后康的，大家拿出来一起共襄盛举。这个让大家做好事的时候，他也觉得会立刻有好报，这件事情也很重要。所以刚刚那些几个活动都是有 matching 的。好，都是有 matching 的，所以效果非常好。然后呢，另外就是大家都是用 social media， 因为这样才能够达到这种病毒式行销的效果。然后呢，这个专家也预测呢 ，collaborative competition 现在越来越多了。这个就是我们刚刚讲的一个协同式的竞争，就说你 NGO 跟 NGO 之间竞争，但大家一起把饼做大。所以呢，可能是透过一个平台，可能是透过台湾大哥大，就一起来为某一件很棒的事情一起来动员。然后看每一个 NGO 可以针对这个卯足了劲做出什么不一样特色的东西，大家来个大竞赛。但这样比你一个人孤单举一个旗子说，我在这里请注意我，这个会好很多。所以其实我们现在看到好几个例子都是这样的例子。好，那我们回过头来刚刚看那个我们刚刚讲的这个social networking 哈，其实我也想让大家很快看一下天下的这个例子哦，因为它不是一个 NGO 哈，但是我觉得它其实是在它是一个媒体，但是我觉得它经营这个 Facebook， 我觉得是值得大家参考的哦。比如说它现在才应该是1-2个月，它已经有3万个粉丝。好，那它因为它每天都有活动，那它每天有什么活动呢？像今天这个是一个影音的分享哈，但是呢，大家知道像前一阵子在哥本哈根的时候，其实现在还在了哈，但基本上就是每日一问。他每天都有个问题抛出来让大家来回答，然后大家不要以为这个大家看这我第一个反应说还问怎么那么麻烦，还不给我选择题，给我勾一勾，没有它就是开放式的，可大家看有多少人留？124个我很吃惊因为我们以前那个做 online marketing 都教人家说 make it easy， 给他那种有没有那个圆圈圈，对不对？勾勾就好，还 open question， 还要我打，有没有搞错？结果你知道他每一天的每日一问都是几十则，好的就有上百则，每一天哦。然后大家看看他的留言，还不是打1-2个字还真的打很多呢。你看这个人 Jessie 打很多，还有一个字偷笑的狗狗，对，他也打很多，这都是真实的留言，大家在网站上都可以看到。所以我觉得现在的数位宝宝，现在这些网络上的族群不一样不一样，已经跟我那个在3年前做的时候不一样了。所以只要是他关心的议题，你每天问他，每天烦他，他都这样子很热情的跟你回答互动。对，所以鼓励大家可以这个研究一下做这件事情。好，参与这件事情非常重要，而且参与现在已经可以用以前无法想象的方式来做。怎么说？大家有没有听过这个词 ？crowdsourcing。那想干嘛好？我听过 outsourcing， 没有听过 crowdsourcing。什么是 crowdsourcing？outsourcing 就是外包来，你把你本来自己做的事情、该做的事情怎么样，让别人来做，对不对？所以这个 crowdsourcing 很简单，就本来你应该做的事情怎么样？对，谢谢 Josephine， 请大家来做，请群众来做。怎么做呢？其实真实的范例这个 bubble 几个我就不需要再讲，基本上就是把问题抛给大家，请大家集思广益。真实的范例，2005年在荷兰，他们就跟 IBM 合作有个全球网上论坛，他们是针对城市建设这件事情，城市建设就是说如何在文明进展，我们城市一直过度发展的时候，可是又丧失了很多原有值得珍惜的东西，我们怎么解决这些问题？大家可以看到跨界全球非常非常多的那个专家学者，还有平民小老百姓，结果是什么？结果有快4万个人从158个国家参加，然后呢有4000多个 page 的 discussion， 然后最后 initiate 了600多个 project， 非常成功的 program。可是自那个之后，后来都没有看到其他人在做类似的事情。可是我觉得很有趣的是，最近天下也在做，他最近会有一个那个经济论坛，天下经济论坛，他会做的一个线上的主题讨论，所以大家可以看到他也会在线上有个沟通的平台，所以到时候有这些马云啊什么这些世界重头。这些企业家什么来的时候，大家也可以线上问问题来抛。好，所以我觉得大家可以想一下，有哪些议题也可以透过 crowdsourcing 的方式来做，让大家可以集思广益。很多时候有一些解决方案，
不是我们这些在里面凹很久的人会想出来的，有时候反而是一个新鲜的角度哈，一个 you never know 他从哪里想出来的这个天马行空，反而是最好的 idea。好，然后这个我想我就跳过去了，OK， 好。所以我们刚刚讲过哈，其实 online 很重要的几个特性哈，请大家在设计网络活动的时候要记得的一些原则。好，那这个是一个实证哈。我们刚刚讲到就是说 deadline 很重要，有 deadline 的跟没有 deadline 捐款金额就是1倍半，好，93块跟60块。然后呢，有没有 matching gift？ 好，也是59跟39，也是差了那个快40%。好，所以大家记得在设计的时候尽量往这个方向去做。好。那我们刚刚讲了一些网络上的特性哈，那我们回到这个线下的世界哈，我是觉得在 NGO 操作的时候，其实现在也要回想一下我们刚刚讲的这个大趋势。我是觉得跟绿色的这个活动结合也非常的重要哈。我自己是之前看的时候看到新路做的还不错，已经开始回收墨水夹哦。那在座有新路的人吗？谢谢。对，那所以我是觉得举这个为一个范例哈。其实有非常多的东西都需要回收，那我们 NGO 如何把回收这件事情当做我们的稳定的收益的来源？好，我觉得这个值得大家思考。就是我刚刚讲 Salvation Army 那件事情。那另外呢，就是其实跟绿色有关系的，同时可不可以去利用一些网络上的一些很棒的一些平台或工具来做事呢？我觉得这也是一个经典的范例，就是 Google。他那时候应该先这样讲哈，我们先讲这个 Amazon 哈，这个大家知道亚马逊其实这个雨林是地球的肺，对不对？它其实吸收了大量的这个废气是非常重要的，而且除了这个以外，很重要的是它帮助了地球的所谓的 biodiversity， 就是物种的繁复性啊，它的物种非常恐怖哈，我这边不多赘述，但简单来讲，光无脊椎动物哈。在巴西就有这么多种，可能接近13万种，非常恐怖哈。他们那边物种非常非常丰富，但是这些呢都已经在快速的消失当中。大家可以看到这是空照图哈，以前的绿意盎然，现在已经变满目疮痍哈，非常恐怖。过去这个10年间就已经砍伐的面积就高达6个葡萄牙的面积。那所以事实上怎么办呢？巴西政府在这个去年就跟 Google 开始合作哈。然后怎么合作呢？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原住民有没有？这可爱的原住民，这个原住民哈是他们是这个当地的一个当地的原住民，他们是叫苏鲁语这个族哈。他们以前的困难是什么？他们以前是根本不知道滥砍滥伐的人在哪里，对不对？那有时候当已经发现的时候，已经为时已晚。所以他们跟 Google 的卫星地图合作，因为大家知道 Google Maps。那 Google Maps 其实有不同的版本哈，有一个版本是非常高解析度的，所以他们基本上是这个人，事实上是这个人，不是 Google initiate，是这个人哈。他到美国去念大学，吸收了最新的科技，就想说啊哈，我可以利用 Google Maps 来帮助我抓那个滥垦滥伐的人，所以他就跟 Google 说服了 Google 说，你可不可以给我们最解析度最高的那个 Google Maps。So that 我在自己的家乡就可以随时透过卫星空照，我就会看到这边绿的怎么变棕色，越来越大，越来越大，赶快冲过去。好，所以它可以利用这样的方式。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经典的案例。我们 NGO 如何善用科技，好，这些有时候是免费的平台，或是虽然说不是 open access， 但是可以去跟这些厂商合作，来做到以前做不到的事情。然后大家知道，其实在那个四川地震的期间，在 Google Map 上也有非常好的应用。好，其实88水灾我没有看到有人在做这方面的事情，我不知道有没有人在做啊？可能有是不是？对不起，有人在做。所以 Google Maps 里面有我的地图这个功能，所以其实都可以去做很多的标示，给大家及时的 update， 说这边现在小林村怎么样，其他地方现在情况怎么样。好，所以这是另外一个应用的范例。好，那大家回顾一下，我们刚刚讲了 RSNP， 对不对？然后讲了结合绿色的重要性，